大家好，我是瓦朗，我现在在雅加达 （Selamat datang di Kepulauan Saya），Aku di Jakarta sekarang。这是从曼谷飞越暹罗湾、马来半岛，沿着马六甲海峡南端，最后跨越了巽他海峡，来到了大航海时代的亚洲经贸中心雅加达。待会要去逛逛河属东印度的首都巴达维亚，聊聊大航海时代的殖民史及建构印尼国族认同的一些手法和象征物。今天来到印尼首都雅加达，大家对雅加达的印象大概也就是塞车、污染、暴雨时会积水的印尼第一大都市。雅加达位于爪哇岛的西北边，居住超过1000万的人口。假如把周边城市人口都算进来，大雅加达都会区居住了超过3000万的人口。假如城市治理或公共交通运输的规划没有跟到位，就能够理解塞车、污染到底会是什么一回事了。雅加达在15世纪时只是一个小渔村，而这个时候欧洲开启大航海的时代。葡萄牙人曾经在1512年至1527年来过这里。当时葡萄牙人沿着马六甲海峡一路往南航行，抵达苏门答腊南端与爪哇岛交界的巽他海峡，并且在这里建立一座要塞港口，叫做孙达格拉巴，也是现在雅加达北部滨海港口。距离我今天要去的 Kota Tua 老城区大概是2公里的距离。葡萄牙人在1522年在这边与巽他王国签订胡椒合约。葡萄牙人当时签完胡椒合约后没有打算离开，后来被法达希拉所带领的军队所击退，葡萄牙人才离开这里。而法达希拉在1527年的6月22日重新将这座城市命名为 Jayakarta，意思就是完全的胜利，所以也叫做胜利之城。而雅加达的生日也就在印尼独立建国后被定为1527年的6月22日，但雅加达历史博物馆里有解说说明，雅加达的生日不被历史学家认可，但为了寻找这个国家和这座城市的根源，也就采取了这个做法。我们可以从这里大致可以理解到，这个国家在透过历史的操作上来建构城市与国族的认同。我们现在所在地是雅加达历史博物馆，也叫做 Fatahillah Museum。这个广场也叫做 Fatahillah Square，印尼语叫做 Taman Fatahillah，也是雅加达的老城区。目前这个区域还存有荷兰人的殖民建筑，广场上有复古的脚踏车和戴扮的帽子可以租借可供体验。荷兰人来了之后，把整座加雅卡达都毁掉，在1619年时重新开始建立一座名叫巴达维亚的城市。在这之后，巴达维亚不仅是荷兰殖民总督府的所在地，也是荷兰东印度公司的亚洲贸易中心。巴达维亚在建成之后，为了贸易赚钱，被几经开发，快速扩张。从1733年开始，巴达维亚城开始变得不适于人居，像是大量的余温以及伴随而来的疟疾，还有发展蔗糖炼精炼产业，大量焚烧及废水排放，造成严重的空气污染和水源污染。而在同一时期，荷兰东印度公司在1743年拿下了东爪哇的泗水苏拉巴雅，并且在这里建立荷兰所有殖民地中最大的海军基地，并且成立另一个贸易中心。另外，当巴达维亚不适宜人居之后，人口总是要疏散，当然疏散的是荷兰人。1786年，荷兰人建立了一条从巴达维亚通往万隆的补给公路，也开始带动万隆的发展。而目前万隆是印尼的第4大城市。在日本人来到爪哇岛之前，整个爪哇岛一直都是荷兰人的殖民地。在1825年至1830年间，爪哇岛民终于受不了荷兰人的殖民和掠夺资源，发动了爪哇战争，其中日惹王子 Diponegoro 参与其中，但随后因战败被荷兰人放逐到南苏拉维西，也是印尼国土中的另一个岛屿上的马嘎萨。日惹王子就在这里度过余生。在雅加达的历史博物馆里，特别有一个厅，就是在讲这位王子的故事。由于目前整个印尼的国土版图里几乎都曾受过荷兰人的殖民，在殖民期间，各地也都出现反荷兰殖民的战争，所以印尼史观里的民族英雄都与反抗荷兰的战争有关。例如，在印尼对荷兰的独立战争中，巴厘岛的军官乌拉赖奋勇反抗荷兰军，他也是印尼历史中的其中一位民族英雄。巴厘岛国际机场也是以他的名字做命名。接下来就是日本人来了。日本人在1942年侵略印尼，当时第2次世界大战的欧洲战区
荷兰被打得迷迷冒冒，就无暇顾及在亚洲的殖民地。日本人来到印尼之后，以解放之名，排除荷兰殖民时期的所有规矩，大力发展印尼的民族主义，培养印尼领袖和政治精英，也种下了印尼独立建国运动的种子。只不过在1942年至1945年日军占领的期间，日本也正在侵略中国，而印尼当地也有许多华人，因此日本人在这里离间印尼当地族群和华人之间的关系。这部分的故事我会在泗水那一集里说一下印尼华人的身份认同。1945年，日本战败，随后印尼就发表独立宣言。荷兰人这时候当然就不爽，于是印尼独立战争开打，一直搞到1949年，荷兰人终于因为战况焦灼，再加上印尼政府透过外交手段获得国际间的支持，荷兰人才同意移交主权。现在我们看到的印度尼西亚联邦共和国才正式出现。从巴达维亚这个古城区一路讲到印尼独立建国，只是想把这个国家展现印尼民族主义的方式，用比较肤浅和简化的方式来呈现出来。我们看到近代印尼面貌的呈现，一直脱离不了和荷兰人殖民，甚至和日本侵略有关。同样的情节，我们在台湾时也能看得到。最后，我从老城区搭通勤火车返回饭店，待会火车会经过印尼国家纪念塔，也讲一下我在印尼国家博物馆看到的一些小知识。印尼国家博物馆的馆藏主要来自于印尼各个岛屿、各个王国的所有历史文物。我只想花小小的一段时间来讲两个有趣，并且能够建立印尼国族认同的史观和象征物。对了，通勤火车的第一节车厢是女性专用，身为男性就识相点去别的车厢。在印尼的史观里，以正向的方式认为印尼的种族、语言、文化来自于欧洲、中东、南亚、东亚文化的融合。尽管漫长的历史轨迹中有过殖民，有过无数的战争，但不否定受到这些文化来源的影响，仍以融合作为建构现代印尼的国族认同的基调。例如，宗教受到来自于印度的佛教和印度教，以及来自于阿拉伯半岛的回教的影响；语言曾受到葡萄牙、荷兰殖民的影响，也能看到来源自中国对于当地饮食和语言的影响。更别说爪哇、巽他、马杜拉、巴里等300多个种族，有他们自己的文化和语言。有时候在外人的眼光里，乍看之下很像，其实在细节里会有很多差异。接下来我要讲印尼的国徽。印尼的国徽是一只 Garuda，它是来自于印度神话中的一种巨鸟，是毗湿奴的坐骑。我不讲神话故事，但这个国徽里巧妙地把印尼独立建国的日期，也就是1945年8月17日的19、45、8和17等4组数字，转化成 Garuda 的脖子、尾巴根部、尾巴和翅膀的羽毛数量。不仅从历史文化里找到象征物，还融入当代的历史事件。以后你遇到印尼人，可以来个快问快答：国徽 Garuda 的脖子上到底有多少根羽毛呢？这支影片就到这边，雅加达还有一些城市故事没讲，有机会再度造访后再做一集。喜欢的话就按赞、订阅、分享喽。下次影片我会在 Yogyakarta 日惹。Jadi saudara bolehkah perhatikan cuma perhatikan cerita? Semoga selamat keselamatan dari Anda. Pausian dan selamat datang. Anda telah tiba di stasiun Bertemu Dia, selamat jalan dan selamat sampai tujuan.